小白鸟，你好吗？小白鸟，小白鸟，我姑姑养的这只小白鸟很有灵性的，它不怕人的，它呀还能站在肩膀上撒娇呢。放它出来玩会儿。哎，小心它别飞走了。不会的，小白鸟。哎，小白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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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绣的都是什么呀？从手工上来说，这可都是上之品啊。是你姑姑的吗？不知道，我从来都没有见过这些作品。我姑姑爱绣的都是山林花草、飞鸟游鱼什么的，这也不像是她的风格呀。太精彩了，从来都没有见到过，真想见见这位高人呐。爹，怎么了？这分明就是我爹年轻的样子嘛！你姑姑为什么会有我爹的人像绣作呢？谁让你们进来的？姑姑，姑姑，是我不好，我刚才不小心碰到了鸟笼的机关，小白鸟飞了进来，我们也跟着进来了。啊，徐恨是为了保护我，所以才跟来的。这次就这么算了。你们要当做没来过这儿，也没看过这些绣作。哎，当然了，我们这就回去。徐恨，我想问一下，你怎么会有我爹的人像绣作呢？他是你爹？是我舅父，但是从小抚养我长大，跟我亲爹无异。他是你的舅父？怪不得你会一直打听徐锦的事。你认识我舅舅跟我娘？我跟你娘从小一起长大，待她如亲妹妹，亲受绝技。锦儿的才情本在我之上，年纪轻轻就是绣坊中1等1的高手，前途原本无可限量的。直到那个恶人的出现，那个人就是神针绣廊手江学文，说仰慕我们神绣绝技，想留下观摩，又说要跟我们做生意。哥哥不相信，要赶他走，可是那个江学文用花言巧语瞒骗了锦儿，锦儿不理所有人的反对，以性命担保让江学文留下来。私传绣技于外人是死罪。可江学文骗他要娶她，会永远留在绣坊，锦儿就答应了传绣技给他。当江学文走了之后，锦儿坚信他会回来接她去苏州，所以一边等他回来，一边安胎待产。在那个时候，你舅父徐雷回来了，只有我和徐雷照顾锦儿。我哥哥发现锦儿未婚生子，非常生气，将锦儿关起来，要以祖力处死他们母子。徐雷找我哥求情不果，刚巧嫂嫂生了一双女婴，徐雷想把其中一个女婴偷走，以此要挟哥哥放人。为了救徐锦，我只好答应帮他。一双女婴？难道？对。你还有一个孪生妹妹，叫玉龙。那我娘之后呢？哥哥为了救女儿，私下放了锦儿母子，徐雷也答应了，只要他们母子平安的离开，就会把玉龙送还他。可中途族人追来，我帮锦儿引开了追兵，本希望他能带着儿子逃走的。可我没想到他还是被抓回去了。等徐雷赶到的时候，他已经被活活烧死了。
血泪悲愤欲绝，说要杀了哥哥的女儿泄愤。什么？不，我爹绝对不会那么狠心的。我也不相信他会这么做。后来，他就带着景儿的儿子浪迹天涯去了，从此销声匿迹。你舅舅带着你过得好吗？舅舅带着我四处漂泊，绝口不提我娘。后来我们到了苏州，遇到了蒋学文，我们就再也不漂泊了，就留了下来。我当时还不知道是为什么，后来我终于明白，舅舅是要找江学文报仇。那仇报了吗？报了。江学文自杀了。好，这蒋学文早就该死。静儿，你在天之灵可以安息了。为了大仇得报，我们要好好庆祝。有什么好庆祝的？我恨江学文始乱终弃，我恨我舅舅执迷不悟，我恨我娘，她为什么不顾一切把我生下来，让我遭受天谴？你别怪你娘，她是个至情至性的人，宁愿自己受再多的委屈，也不愿意伤害别人的。疯子，疯子，所有人都是疯子！许汉，许汉，许汉，看什么看？走。许汉，我知道你现在心里很难受，你说出来喊出来，你笑什么呀？我娘从生下我开始，就跟我开了一个天大的玩笑，你不觉得可笑吗？那是上一辈人的错，干嘛要为了不知道的过去为难你自己呀？我这一生本来就是个笑话，从我娘生下我开始，就是一个笑话的开始。我错把舅舅当成我爹，被我舅舅利用，去报复我亲爹。最可笑的是，我居然爱上了我同父异母的妹妹，还跟她结婚生子。你妻子是你妹妹？后来我跟她私奔了，她怀着我的孩子，我以为我终于有个家了。可就在这个时候，舅舅把秘密告诉了我，我才知道我的儿子竟然是我和我妹妹的私生子。我舅舅要杀我妻儿，我却错手杀了舅舅。我没脸见舅舅，我也没脸面对圆圆母子。你说的没错，我来这里就是来逃避一切，我就是个懦夫。